大家好，我是中英走桥的包博。金泽位于石川县，虽然只有约50万的人口，但城市内的丰富观光景点跟超好吃的食物，绝对可以让你玩个两天一夜。我们这部影片就带大家来场难以忘怀的金泽两天一夜游吧。不论你是从东京、富山或其他城市来到金泽，我们大概就估个早上9点左右来到金泽车站吧。抵达金泽车站后，我们直接走路16分钟左右到近江町市场吃寿司当早中餐，早点吃也比较能够避开人潮。我们选的是回转寿司百米店魔力魔力寿司。金泽海鲜好吃的原因有几个，最主要的原因是金泽的地理位置，石川县海域的水质好，而且富含盐分，同时也是暖流与寒流的交汇之处，是很多暖水性跟冷水性的鱼群聚集之处。这家魔力魔力寿司的分店就在金泽的厨房近江町市场内，价格真的非常合理。你们看这鱼的油花，这虾的色泽，然后这个海胆的卖相，是包博吃过的回转寿司第一名。吃饱了之后，大概上午10点半，我们开始今天满满的行程。金泽不是很大，所以用走就可以玩遍市区，但切记先规划好行程，才不会来来回回的跑景点浪费时间。我们先往金泽城公园的方向走5分钟，在靠近金泽城公园黑门口有一家评价很好的咖啡店，叫做金泽屋咖啡店。这家店的设计有种丁家的感觉，与周边的公园完美的融合，还曾经获得金泽都市美文化赏。大家可以在这家店买一杯自家煎焙的咖啡提神一下。金泽城的历史可以追溯到400多年前的天正11年，在2002年，金泽市为了将金泽城的历史文化遗产传承，并与兼六园共同成为金泽的地标公园而开始整修。整修过后的城池非常的有美感，重现了安政时期的景观。除了城池以外，园区也有超过500多种的植物，也是散步的好去处。玉泉苑玩庭园是2015年3月，据江户时代末期的样貌重现的日式庭园。庭园包含3之丸广场，在夜晚的时候都会点灯。我们今天结束所有行程后，还会回来这边，我们就从玉泉苑玩庭园离开吧。大概12点左右，我们来到了尾山神社。这里创建于明治6年，供奉加贺藩历代藩主。最有特色的建筑是1875年所建造，被列为国指定重要文化财的神门，采日式、中式、洋式的设计。第三层的避雷针的设置也是日本最古老的。我们从尾山神社大概走个10分钟，来到了兼六园。我们进园之前可以先在纪念品店休息一下，刚刚吃的回转寿司应该还有饱足感，但应该可以吃一点点心，那就来吃个团子解解馋吧。兼六园是日本3大名园之一，为江户时代大名的庭园，历任多任加贺藩主，而耗费长久岁月建造而成。庭园是回游式建筑方式，就是在腹地上建造池塘、人造小山跟亭台。离开兼六园大概是下午3点，我们走了5分钟左右，来到了 Le Musée du Arche。这里是金泽塔贝乐谷评分最高的甜点店，也是西日本甜点百名店之一。这家甜点店内容区可以直接观赏石川县立美术馆的庭园景色，让人第一印象就很好。甜点使用石川县能登半岛以及北陆这个区域的天然食材所制作，比方说低蛋白质、
高氨基酸的玄米或者天然盐等等，尽可能让人吃起来比较健康无负担。甜点本身的设计也非常的洗练，并不是走夸张打卡路线，让人看起来非常的舒适。现在时间是下午四点出头，我们接到旁边的金泽二十一世纪美术馆。我蛮喜欢金泽的地方是景点真的很集中，然后除了历史以外，还有具有现代感的美术馆，有一点像是上野公园那一区，也是历史文化集中的区域。金泽二十一世纪美术馆最有名的艺术品应该是林德罗厄利蛇设计的 The Swimming Pool， 由上往下看，像是充满水的游泳池。利用地面以及游泳池内部的互动，来创造出人与人的相逢。现在大概下午五点，我们从二十一世纪美术馆离开，走个十五分钟左右，可以经过长町五家屋夫基看一下。这里是加贺藩时代的上中阶级藩士的四屋夫群，土坪跟石板路非常有历史感，在这里散步拍照吧。我们接下来来到了香林坊跟片町这区。这区属于金泽市的购物餐厅区，有时间的话大家可以在那边购物买药妆等等的。另外这里有很多不错的 bar， 大家在这里小酌一番吧。晚餐我们就来吃 Jigger Bar St. Louis， 饮料或酒都不错。食物也蛮好吃的，满足。如果我们选择饭店在车站附近，那晚餐后往回走的这条路，我们可以看看这里的夜晚景色。长町五家的夜晚多了一种更幽静的感觉。尾山神社原来顶层是亮的。如果是周末的话，金泽城公园夜晚也有打灯，跟白天看的时候完全不一样。在这里看美丽的灯光秀，绝对是金泽第一日最棒的结尾。大家早安，我们第二天大概早上九点起床，早餐给三种选择，第一个就是饭店的早餐。Bobo 这次住的商业旅馆 Forza 饭店有利用石川当地食材所制作的吃到饱早餐，很不赖。第二种选择就回到近江町市场吃上午新鲜捕捞海鲜所做的生鱼片或寿司。第三种就是找一家不错的咖啡店吃早餐。Bobo 来到迷雾咖啡店，这里的起司蛋厚片吐司跟咖啡都很不错，日文有自信的人还可以闻闻看店家所提供的谜题哦。吃完早餐大概十点左右，我们来到了金泽另外一个超大景点 Higashi 茶屋街。这里是日本重要传统的建筑群保存地区，南北长约130米，东西长约180米。地区内的140栋建筑的三分之二都是江户时代保留的传统建筑，这些建筑改建而成的咖啡店、餐厅以及手工艺品都很值得拜访。我们推荐一家甜点店叫做博一，是号称元祖金箔双琴的发源地，直人豪迈的就把一张金箔贴在双琴上面，让人看得就很开心。虽然一个要价将近900元日币，但博一的金箔好像比其他地方的金箔双琴还更大更夸张一点，可能是错觉，但还是可以跟朋友炫耀一下。下午的行程我们给大家两种选择，第一种是去 Higashi 茶屋街附近的卯城山公园健行，大家可以带点点心到山上野餐。这个公园非常有历史，
大正三年二月就开园了。一路上有不少历史的遗迹可以观赏。大概散步个将近一个小时左右，大家可以在山顶吃个点心，然后看一下金泽市的市景。下午三点左右，我们回到ヒガシ茶屋街，这时候脚应该有点酸了吧，也该吃个下午茶。咖啡タモン的建筑是一栋超过100年的历史丁家改建而成的咖啡店，坐在宇多须神社旁，是一家卖松饼的专门店。这家店使用金泽产的有机小麦制作松饼，吃起来有松松软软的食感，有一种自然的甜味。包勃点的稍稍豪华的金箔松饼，配上了金黄有美感的栗子以及栗子泥，下方有黑豆巧克力。可能是因为没有加蜂糖或者糖霜，包勃觉得这个松饼吃起来不会过甜，完全不会腻，是一个色香味兼具的甜点。那我们介绍第二种选择，逛完ヒガシ茶屋街后，我们可以回到兼六园附近继续探访这里的历史建筑。石川县历史博物馆是旧陆军兵器库红砖仓库洞改建而成的，也是国家的重要文化财。博物馆内有石川县的历史可以研究。国立工艺馆于2020年10月从东京搬迁至金泽，是日本唯一专注于传统工艺的机构，展出了约1900件作品。重要文化财城传阁是加贺藩十三代藩主前田齐太之母真龙院的隐居所，现在改建成历史博物馆。那我们金泽的行程大概下午傍晚前就结束了，不要忘记金泽车站也是一个很漂亮的观光打卡景点哦，记得离开前拍拍照再走。我是鲍勃，大家下次再见喽，拜拜。